本期视频是对秘密豆，也就是糖耐豆打窝效果的几点解释说明，希望钓友们能够认真看完并理性看待。关于秘密豆打窝测试的那期作品，钓友们的反应实在是出人意料。为了防止大家跑偏，我对秘密豆打窝的问题分4点进行说明。第一点还是强调一下任何饵料窝料发生作用的前提，我们首先要选择正确的位置，并在合适的天气，也就是在鱼开口觅食的时候，把鱼类相对比较喜欢吃的食物提前放到它们经常觅食的区域，通过一定的时间使它们聚集，从而达到鱼群放松警惕、积极进食的目的。我使用秘密豆的地方就是鲫鱼相对比较多的河道，做窝的时间也是鱼开口比较好的早口，所以这个测试只能说明鱼会吃秘密豆这种食物。如果我们中午把秘密豆放到同一位置，肯定是不会有这样的效果的。第二点，通过和9米等窝料的横向比较，秘密豆的聚鱼效果是没有十分明显的优势的，在聚鱼数量和个体上都差不多。也许更让钓友们感兴趣的是鱼群的进食状态。通过多次观察，鱼群确实对秘密豆的进食更为积极，主要原因就是秘密豆高糖，如果我们的窝料饵料也是高糖的话，估计也会达到同样的效果。第三点，秘密豆就是用糖浸透的各种芸豆豌豆，大概就是4-5块300克的价格，如果作为一种野外求生的储备食物，同时兼顾打窝也未尝不可，但是专门用来钓鱼就是多此一举了。第4点，秘密豆发酸之后效果怎么样？这一点我也正在探索。目前我掌握的知识是，高糖高淀粉食物发酵后会产生乳酸、醋酸和乙醇，所以秘密豆发酸之后是会增加酸性物质和酒精的诱鱼作用，和发酵类饵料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所以有效果也不足为奇，但是发酸之后人就不能吃了，那么它人和鱼都能吃的特点也就没有了，所以我们还是没有专门买来钓鱼的必要，还不如给发酵玉米加点糖和酒来的对路。大家觉得呢？